下一点都没有表示愤怒，我特别欣赏你，你知道吗？对，因为你怎么咋喷到我脸上什么，特别欣赏你，知道吧？将来我要给你介绍一个最优秀的女孩子当你的老婆。还不要？不要吗？那男孩子？不要。好，你自己找。我有男朋友。你有男朋友？那小伙伴就是。你知道吗？你爸爸坐车走了，那首先你要跑过来，站到高处去看，对不对？得等别人先走，懂了吗？走、哦、啊！好，徐是吧？老师溜车一直到那提。那个，哎，哥们，你给他说一下，我得在这个这边。车没走，你怎么跑了？你告诉我。你不是让我车先跑的？你先跑是因为车一开动，你先跑，不是让你下来就跑。我让文心下来就跑，我让文心看刘川跑了就跑了。刘川边上的戴帽那个，刚才我把门打开，咱们两从这边出来。就要一直在那个送，要送爸爸走，要爸爸要走了，你要看，你看看他远去。不能再想别的事情了，懂了吗？没有啊，我没想。导演都看出来你那个跳出去了。好，专心点啊。三次，开车。喂，静姐，我是资料。我不是咋了？哦，两桶水你还摆弄吧？现在摆弄。哦，这三次咱们也摆到有水的地方，就不用带池水了。你自来水了，就没有池子了。这池水还不用来呗？再赶紧往有水的地方摆。你三次会摆呢，懂吗？这挺好，是再去办的。哦，不是都收拾好了吗？还不来。哦，再给你收拾。先麻烦了。
你看，这是你是不是眼睛给你？真是的，我一上来在那儿就是犹豫。预备，开始举重动。但是这个就是，那个啥，啥玩意儿？没事，再来呗。反正你现在，刚刚妈妈对你很客气了，我告诉你，现在妈妈是个好妈妈，对你很客气。客气啊，我根本就没碰你，真是的。再来一个呗，就这个角度弄半天了，再来一个，再来一个看什么呀？来完还是就那是，哈哈哈。直接上，对，那个，之后呢，让那个谁，沃土啊，找个契机就噌就跑出去了，你知道吧？哟妈呀，骗子，噌就跑出来了。跑了之后，那个咏梅再追出话，我们就停在那儿就完了。好的。你跟他说一下啊，就是他们可能拍着弄砸砸的，小孩就生气，咔一推咏梅，噌就跑出去了。有没着也在追出去，我们就不跟了啊。这个调度都好啊，就是再拍一遍啊，看他能不能不笑啊。
看。下来了。我操！这个。我操！真是。神人，我操！跟艾丽莎真不一样。面不见那个面吗？哈哈。挺好的，啊啊，挺好的。哎呀，你都哭了，你看嘛，他一哭我都哭。哎呀呀，真委屈啊！啊，剩下就补充两个呗。屋里鲨鱼鳍消化够的话，就不动了啊，鲨鱼鳍。那就在这儿待一个呗，他们的可以进来，稍微补充一下，他们那个再补一下。放下看看啊。一下过到你脸上就完美了。那个时候这个没办法，走一条。好的。你被打吗？就那一下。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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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刚才以为你来了的设计应该打哪儿了，特想。所以一开始前面几个人他觉得你们在开玩笑。他说你打的什么嘛，这一下蒙圈了。来吧来吧。他爷爷拖着门呢。拖说有几千。你说是啥怎么让骂你，你知不知道啥心机啊？从你们家底里挖出这么多武器，你说这算啥？这又不是我家在那买的呀，要是是他爷买的，那都是哪辈子的事儿了。你当初第一趟是的。我挖出啥嘛，都是堆废铁的。你当初为啥不报告？报告个啥嘛，都是一堆废铁了。这么大的事你不报告，快私自卖了，万一让别人知道咱挖了怎么办？这个事情多么严重，你知不知道？铁，这是飞铁吗？宫南同志，你可不要吓唬我，我哪知道呢？我在他们家小半辈子了，从来都是蹦蹦蹦蹦的，我哪知道这些呢？他太爷
虽然是大资助，土改的时候全都交给公家了，家里啥都没有剩下。他爷爷打炼钢铁的时候把孟班人都扯个大堆了，这个村子上独有子路呢。除了这些还挖出啥？没有了。行，下课。咋了，老头？把老师推去。你为什么要弄两种颜色？难道这样好看吗？这样有意思啊！你不觉得？多一种颜色的拼起来就会很有意思嘛，这个挺好的，是吧？懒道，懒道，啊，走，别忘了走。哎，谢谢妹妹。对，你不是想学织毛衣吗？看那天看都盯着看，盯愣神儿。他在家说：“妈妈，我也织。”我说我不会。现在很少人会织这个。他奶奶，我奶奶对的，现在年轻人都不太学。但是我奶奶爷爷。织这个挺费劲的，就看不清，他就慢慢不织了。眼睛不行了是吧？他就慢慢不织了。确实费眼睛。以前他还给我织了一件毛衣呢。是吗？你有穿吗？奶奶给你织的毛衣。奶奶给你织的毛衣一定很暖和吧？嗯，可惜就是夏天我穿上，像你那么优秀的气质，有点一点都不像那贪财的那种。明显妹妹，妹妹，妈妈好不好给你织毛衣呢？对不对？冷不冷啊，妹妹？腿冷不冷？现在她穿的有可能还不冷。嗯脚丫冷，脚丫冷，小孩就容易冷冻脚。哎呀，你是真会织，我刚学的，会织。那就说收拾收拾，织不好就不会。嗯，这点会在定投钱是够了，绝对得够用。好，然后那个。再来的话，你下去问他的时候啊，可以往前探一点，再探一点，没事的，没事没事，不用。不，简介上还不一定谁先打头呢，没准静静打头呢，所以打个哈欠吧。打，因为打了哈欠就知道你专门在等他做梦呢。小孩还提醒了你没打哈欠。啊，视线没问题吧？来查一下，是不是那个他这个视线是不是孩子将来躺的位置的视线？确实是，好 ，OK， 好，那不就拍小孩了。拍小孩的话呢，
有一个是带着这个沐月的前景的，有一个单小孩的不带的。因为带着沐月的那个呢，就直接他就将来就起床了。저희무역찍을아워두찍을때두버전을찍을거예요하나는무역없고하나는무역好，我们给窝，将来我们会给窝土一个单的，然后再给一个骨灰盒这个金的就好了。저희窝土단도시하나주고그런걸한클로즈업줄게这就来了，这就来了。这也就来了，都来了，就看他先拍哪个。再正一点啊！转过来再见。哎，不不，哎，啊，好，正好。俩被窝，一般俩被窝，俩被窝，那就小一点了。一般是俩被窝。我们床单子分俩被窝。对。这么小的被子。这是褥子，先铺褥子，你别铺到这儿来，这枕头呢？往后铺。那木叶在这边吧，老川在这边。木叶也重点照顾老川，你我。OK。嗯。可不要呢，我这个可怎么？导演，你别走，他说你去哪里了？导演。导演，你别走。哪儿说？你莫走！我听见了。就他会出来嘛？就是老川下床，他会我这干嘛去？因为他不是那个。他要出院呀。对呀、啊，就是下来穿鞋，赶快要出院了。出去完了呀。但是要不要出去？穿衣服。对呀、啊，还得穿衣服，还得麻烦的嘛。对。我背了一个。出院就完了嘛。有穿衣服的动作就行了。对。就可以秋衣秋裤，对，反正从正常的角度嘛，他们应该是起来，然后要穿衣服，套上以后叫提了的鞋叫出去嘛，去到地头上去。衣服裤子就放背面，哎，是，就把这个绿的给沐浴，到时候我们蓝的给直接不出去就切，但是呢。就看这一路的光是怎么样的，他们这个动作怎么做？就是那个去绿岛有。他这个惊醒，他要是醒来是从坐醒来坐起来，坐起来是吧？坐起来，那就是说从那边我往这边的方向晃，这跟这跟天有关系。夜景。从那个窗户里，他就从那个窗户里。他说都可以。你看，我知道他的回答肯定都可以。然后他选吧。啊，对对，窗帘还拉着就更好办。对，窗帘拉着就好办。对对。当然了，睡觉嘛。睡觉泡炕。月光感嘛，是吧？